做教程、写文档、给设计稿提意见，最怕什么？标注一堆别人看不懂你指的是哪儿。Trace Mark，Web Coding 出来的 Mac 神器，今天就带你看一看，什么叫真正的指哪打哪。先看标注，添加序号文本，1、2、3，自动排序，删除修改，自动重新排序，矩形框文本标注，框选之后自动连接文本，指哪就是哪。所有标注都可以自由拖拽，调整位置，版面怎么舒服怎么来。敏感信息不想让人看到，模糊马赛克涂抹，质感拉满，不是那种粗糙的遮挡。对有强迫症的来说 ，Mac 圆角残留的背景简直是不能忍。看窗口自动吸附，截出来就是干净的圆角，无残留，还能直接定图到桌面，随时对照，不用切来切去。截图里的文字怎么复制提取？ OCR 一键识别，文字随便复制，就连文字的坐标也能一起复制。再有一键翻译，外语截图秒变中文，做跨境看外文资料，效率直接翻倍。最后一个划重点，帮你实现 AI 精准改图。比如这是一张电商产品图，上面有中文文案，要翻成英文。常规操作，给 AI 发一句把英文翻成中文，结果呢，要么改了不该改的地方，要么只改了一半。Trace Mark 怎么解决？框出要改的文字区域，一键复制 Prompt 模板，里面自带精确坐标，粘贴到 AI 对话框，在对应位置补充修改要求，再贴上原图 AI 只改你框选的地方，其他纹丝不动，指哪改哪，精准到像素。以上所有操作历史记录自动存档，随时2次编辑，改标注再也不用重新截图，免费单机没有套路。觉得有用的话，点赞关注，让更多 Mac 用户看到这款保存工具。